前2天杨凯之从北京给我来信说，他想谋一个带兵的实质，需要大笔的钱款。他信是没明说，但那意思我看出来了。是吗？您跟凯之也熟？岂止是熟啊，我是他的贵人，他这一路上，什么时候也没少了我。叔红啊，我看我们不妨也有些合作。我看好你，你在经商方面有天分，我在你身上找到了我在我儿子身上找不到的东西。至于是什么，还说不准。你有亲和力，你看我屋里那位，多挑剔的一个女人呢，今天说起你来，那简直还，不一般。叔红，你懂得情感贿赂。你们一老一小在笑什么呢？宋姨，哎，你来的正合适，有件事情跟你说。啊，我收了一个弟子。弟子？女的。你说人家还未必搭理你呢，你别有什么歹念。所以请你做中人嘛，免得叔红误会，也免得你误会。2勺糖葫芦。好嘞，长官。哟，杨爷。哎，长官您们好，谢长官。冰糖葫芦。糖葫芦。这晚起义啊，极大的震动了朝廷，已经谕任各省解散革命党，严密查拿要犯。还好啊，我看了眼名单，那上面没有你的名字。这得感谢吴天白他们啊，行动之前罢免了我，否则我们一家人都得进巡捕房。我不吃，你吃吧。看见没有，这孩子听懂了，替他老子安抚我呢。哎，凯之，别沾手了，坐吧。哎，对了，你们俩到底是怎么回事啊？硬是闹到了这个地步，逼着要分道扬镳。那个人就是个无政府主义者，行动即目的，砸烂一切。我这个人啊，理想是很大的，不只是国家的富强，这只是第一步，接下来更重要的是要把中国建设成为一个文明的社会，而文明的中国要发挥作用，让世界也跟着文明起来，改变现在这种帝国主义肆意压迫弱国的局面，改变这个野蛮的世界。你杨一帆还真变身教授了，以后真打算从事教育了？这还不清楚吗？这晚起义，极少数精英牺牲，绝大多数人心麻木，似乎你的革命啊，跟这些大众毫无关系。所以要改变中国，就要从人的教育入手，挽救人心。你一帆是举人，举人做教授，水到渠成的事儿。我呢，我一介赳赳武夫，教授是做不成了。那我能做什么呢？吴伯伯，过来。我做你爸爸，你看怎么样？我有爸爸。你爸爸会教你读书吗？所以啊，我可以教你读书。你听过《少年中国》吗？你听着啊，美哉我少年中国，与天不老；壮哉我中国少年，与国无疆。跟我一起念啊：红日初升，其道大光。红日初升，其道大光。
河出伏流，一泻汪洋。河出伏流，一泻汪洋。潜龙腾渊，灵长飞扬。潜龙腾渊，灵长飞扬。你看，这孩子聪明着呢。我跟你们说，孩子代表未来，我们的未来美好着呢，是不是？不过。你们在这等着，一会儿拉我们去太凤楼。走了，走嘞。是这儿吗？没错啊，杨爷就住这儿。哎，来了，回来了。你是凯之什么人？您是哪位啊？哦，我是梁香。太人呢？哦，梁大人，我听说过你。凯之陪我先生去京师大学堂了。娘，我饿了。哎呀，你怎么跑出来了？外边冷，快回去，快！这孩子有点意思，大大的眼睛。他们去京师大学堂干嘛去了？这男人们的事儿我也不太清楚，要不您进去等吧。真让人扫兴。珠子，姨娘，我要珠子。不能这样指人，没礼貌的啊！这个吗？哎呦，这梁大人这个喜欢，那就给你。哎呦，这可不舍不得。没事没事，孩子嘛。等凯之回来，让他立刻去我家找我，我有要紧的事跟他商量。嗯，好。跟叔叔再见。叔叔再见。娘，你看珠子。你看你这个小孩，今天怎么回事？陌生人东西也敢要？快进去，快进去！他兄弟，哎，嫂子，你那梁哥哥呀，跟我家那死鬼喝上了，怕是一时半会儿走不脱。哎，要不进屋吃点东西吧？大冷天的，在外头候着干嘛呀？没事，嫂子，你呀招呼好他们就行了。那这样吧，我去给你们拿2只火烧啊！我去了啊，热乎乎的呢。谢谢嫂子。哎。张德那场球杀，咱北洋陆军最上头的大官一个都没记住，就记住你梁香了，上上下下都记住。之前我铁面无私是吧？屁，人家那是要收拾你呢。还真不是。那干嘛就记住了我？你想啊，那有在王汉的乱党，怎么谁也不惦记着，独独就瞄上你梁香了？轰一声，血肉横飞，你梁香的名字可就踏上风火轮了，可不人尽皆知吗？林俊，你可真会说话，别喝酒。南方徐锡林秋瑾暴乱，我第一时间就知晓了。我亲眼看见两江总督端方那个手忙脚乱的。徐修2人，我在东京的时候就打过照面。徐的表叔还做过湖南巡抚，上个月我在太丰楼还见过
瞿秋二人，我也认识。熟人的革命，我看历史上的造反者都起源于乡野。这次不一样，都在圈子里，还都是精英。咱想不认识都不行。东京就这么大，抬头不见低头见。我猜啊，这想杀我的人，我也认识。真的？你能肯定？谁这么跟你过不去啊？你觉得有可能吗，凯日？当然有可能。所以说啊，你良乡青云直上，也并非全是好事。是啊，端老四也算是青云直上了。可那天晚上，我看他也真是够可怜的啊，赤红了眼，嘶哑着嗓子，不吃不睡，一夜几十通电报公文。天刚亮，脸都来不及洗，撒丫子往江宁赶。官大了有什么好啊？都封疆大吏了，只有招架之功，并无还手之力。我猜呀，这想杀他的人，比想杀我的人还要多。瞧咱这张嘴啊，咱兄弟多少天没见了，多少快乐的不说，我净紧着触眉头的说。哎，土方，咱不唠这个了。我可在陆军部听到风声了，你上帝的折子得到了皇太后的重视，可有此事？好像是这样。来，任俊，等你回保定啊，替我留意着，你们第三镇都是怎么骂我的啊？看你说的，干嘛要骂你啊？又出名了呗，咱良乡的名字又踏上了你说的风火轮，不招人待见了呗。别，来，喝酒喝酒。全体起立。学员们好。老师好。请坐吧。我也听说，学堂在此期间分别给你们请来了德国驻华武官和日本军事顾问，给你们讲解了世界陆军的最新讯息。土方倍感欣慰。中国现代陆军的建设，必须跟世界军事的发展相契合，彻底改变逢战必败的困局。好。那接下来我要说的，都是一些在政治上的情况。看来你的讲课和你上呈的折子颇有些一致地方。我绝没想到王爷竟能亲自到课，该有些姿态了。我这位置上，听与不听，都是做给别人看的。太后已经定下决心，要建立一支独立的禁卫军，把京城所有的内卫职责都接收过来。还真是这样。你是始作俑者，良相。是你的折子让太后定下决心，完全由在旗子弟组成新式陆军性质的禁卫军，代替以往一向由北洋第1镇和第6镇轮流担任的京城卫戍。此举非同小可。禁卫军统领一职也变得炙手可热起来。多少人在争呢？我也在人选之中。我不想给人以任何口实，从而将这一关键的岗位落入到可疑的人手里。
所以，王爷听课与不听课，都代表着一种态度。当然了，屠方的课，还是让我颇有感触。早该来听听的。如果禁卫军要按现代陆军的标准编成建制，那要做的事儿可就太多了。所以，专司训练禁卫军大臣人选尚未确定之前，得有一办事人来负责具体的筹建。我提议由你来做这个办事人。谢王爷厚爱。你不用谢我。另一位军机大臣附和了我的提议。你知道是谁吗？屠方不甚清楚。老袁，袁世凯。是吗？此人向来谋略，如果不能否决对方的动议，那就干脆顺水推舟送上一票，免得把事情完全推到自己反面。屠方明白王爷的提醒。你也快准备准备吧。朝廷的任命这2天就下来了。所谓办事人正式命名为禁卫军代办。代办好，我先给王爷打好底子。您放心，未来交到你手上的，一定是一支可以和日军禁卫师团相媲美的现代陆军精锐。事情呢，都弄得毛手毛脚的。书红不顾，无妻儿女，活着健康，一切均好，勿念。书红小姐。苏红小姐，书红小姐，老爷找您。宋会长，出去了。啊，是。
成天待着，实在是。只要不出租界，应该没什么问题。就连朝廷明令缉捕的蔡元培，也只是被巡捕房带过去询问了一下就放了。是吗？你很迷茫啊，舒红。在东京，我开过照相馆、文具店，卖过书画、香肠、火腿。在大阪干过时装，卖过花，手头上从没闲过。现在这么的，真是不好说。你说的这几样在上海都能干，只要你愿意，马上就能做到。我想孩子，以前不觉得，这会儿知道了，总觉得心里缺了许多，没着没落的。如果只是为了这个，那你尽可放宽心了。凯芝从京城来信说，你姐姐和你姐夫带着你儿子住在凯芝家里。让您取下来，会长。做母亲的人嘛，都一样，情同此心，心同此理。坐下来谈，坐下，坐下来谈踏实。是应该找件事情做了，说合适的事情还是有的，不合适也没有关系，先试着做。比如说找马，找马的方法很多呀。你可以先找一条驴，骑着驴再找马。骑着驴找马？我在上海商会有很多事，件件都需要有能力的人去做。这些事情不见得适合你，这不要紧，先干起来再说，边干边找你真正能做的事。孩子找着了，我就放心了，真的，没什么比这更好的消息了。那您说，我能做点什么呢？我和南通的张继直议定，在上海找一家不起眼的小报，想在短时期内使其成为一份全国有影响力的报纸。是大生的那个状元老板张简吧？不错，正是这个张简张继直，他现在就在上海，组织预备立宪工会，发动国会请愿运动。凡运动，不可没有舆论。社長。何の騒ぎだ。こんなものを私に。上海の淑子さんが送ってよこしたようです。淑子。一部取り出してくれ。どれどれ。新聞の発行に手を貸してほしいということなのでしょう。この神山、誰を手伝う義理もないがね。宿公の頼みとあれば聞かずにはおれんな。これを持って朝日新聞に行きなさい。社長に会って第一面にこれを必ず転載しなければならないと私からのことづてだと伝えなさい。はい。ちゃんと注釈に上海で発行部数最大の上海新報が転載元だと記すように。いいね。はい。
何が上海新報だ。聞いたことすらない。来，宝全，尝尝我做的茶道。嚯！咱们的消息上了日本最大报纸的头条了。你们的什么消息啊？说了你也不懂。哎，你去哪里啊？我去找季之。饭也不吃啦？2万元整，这么多？没错，这是你该得的。这不好。叔虎，你有大才呀！你不知道季直今天那个高兴啊，一整天全忙着接各地电报了，多少有头有脸的人要往国会请愿书上签字。你这丫头能把咱的消息捅到东京的头等大报上，这了得吗？这么来回一倒腾，举国皆知啊！他张季直在发动国会请愿运动，真正是了不得呀！这2万块钱拿着吧，正好收回你姐姐的电器行，这样你们以后在上海也有发展之地了。太感谢您了，会长。嗨，别客气，你我之间今后在事业合作的路上还长着呢。哦，对了，你在日本东京是什么关系啊？来头那么大。只一个熟人而已。对了，他也有一件事儿，想托您帮着办办。什么事儿？日本国新任的驻华武官上任北京，过路上海，提出想在上海见一见中国的立宪派领袖张杰，想请您出面帮忙接洽。应该没什么问题，我帮你办。日本国驻华武官叫什么？平田一郎。見て見て、あれ何かしら。あれは辻芸だ。すごいわ、火を吹いているわ。あれも見て見て、面白い。すごいわ。ね、見て見て、あれ何？すごいわ。このように賑やかな北京が私は好きだわ。そうだな。清潔感に欠け雑多ではあるが、確かに大国の都だ。あれ何？あれは子供の食べ物だな。你好，你好，给我一个。一串，1个铜板。谢谢。美味しいわ。美味しい？食べてみて。どう？うまい。甘いわね。稳当着点啊！这东京人呐，走路太快了，那大街上，一个撵一个，哎，跟赶着投胎似的。我一个中国老太太想问个路啊，哎呦，头摇得跟拨浪鼓似的，哎，就这事儿。我看来看去，看来看去，我不知道找谁问呢。我印象最深的呀，是在东京的那个御风堂里，
有一个日本老太太，她只是一看，她就知道我是个中国人，我就纳了闷了，哎，咱俩也没说过话，是不是？而且咱在澡堂子里呀，你怎么知道我是中国人呢？那老太太告诉我呀，区别中国人和日本人最简单的一个办法，就是看脚。那我说了，那些缠小脚的，您是一眼看出来，那倒也不稀奇呀。但是我这辈子打小就没缠过，咱脚也一般大呀，你怎么就看出来的呢？旁边有个中国的丫头给我翻译啊，不是看脚，看脚趾头。这个中国人呐，他的脚趾头是挨着，日本人的脚趾头啊，这大脚趾头是跟其他插着的。说为什么呢？那平时就是穿木屐闹的呗，他老那么插着，回也回不去了呀。行了，母亲，您才在东京待了几天，哪儿这么多笑话？我跟芳子才刚来2天，我们对北京印象非常好，很有历史，人民也很朴素。上次在您家，您府上的那个糕饼啊，好吃极了。来，尝尝，马祥兴的火烧，您看看。怎么样啊？真的很好吃。儿啊，有时间找李大总管疏通疏通，请二位去颐和园看看，好好见识见识咱的玉石桥、汉白玉的石缝和画廊。尤其要请李大总管帮忙的是，把咱颐和园的翡翠件拿出来，好好的让芳子小姐见识见识。没问题，这事儿我让小二子去办，这小子神通广大。豆妹，和你丈夫送我们家的花一模一样，是吗？真是太美了。我在东京情报简况上看到你在张德遇刺的消息，真是替你捏了把汗。哦，这你也知道了。其实没有那么严重。东京为何这么关心这些？东京真的早就将你视为中国军界最有前途的军人。还是这么一如既往的垂青于我，真是让我不知道说什么好。你们对中国眼下各地的底层革命究竟是怎么看的？如果不蔓延到满洲的话，军部的首脑们应该不会太关注。这和我的判断也差不了多少。平田教官，日本不能这么势利。你们在满洲，与其说是在为我国争取利益，倒不如说，你们是在为自己争取利益。客观的说，是不是太狡猾了点？你说话的口气已经有了军事领袖的味道，也是士别3日，当刮目相看。如果你不是我昔日的恩师，我也不会对你这么直接。直接点好。元生，你心里很清楚，你们的国家现在已经到了历史上的关键点了。你这什么意思？一郎さん、こっちへ来て。この金魚とっても綺麗よ。这载沣话里话外，也透着这意思。就差了层窗户纸，但是那意思。
神龟虽寿，终有一死啊。按理儿，也总会有这么一天的。可是怎么能离开他老人家，我都不敢想。平田那天还跟我说了另外一个情况，我没敢跟您说。他说，根据日本情报专家的断定，如果当家的一旦驾崩了，那住在银台的那一位一定会死在前头。我看这倭鬼在瞎扯，别有用心。儿啊，你万不可受此挑拨啊！儿子知道。他干嘛这么说呀？这太恶毒了。那也不是，他们大概实在是想帮我。你也知道，平田两口子对我有这么帮忙的吗？这是在咒咱们大清的天哪！母亲放心，儿子自能分辨。就冲这一点，我打你招呼啊，跟这些东洋人离得远一点儿。你看那天那两口子来，咱说些啥？咱就打打哈哈。儿啊，你懂吗？交浅不可言深呐。日本人不怀好意。儿子领会了，母亲。来，土方。哎，太之，我上次来见着那个男孩呢。那是我一亲戚的孩子，现在啊搬到京师大学堂那边去了。我那亲戚啊在那边寻了一差事。我前天跟你说的事儿，你想好了没有？想过了。愿意来我的禁卫军吗？土方，这禁卫军清一色由在旗之人组成，我这一见面不合适。开之，你要这么说就没意思了。那你看这事儿它本来就没意思，我也不能装作很有意思的样子，你说对吧？开之，你凭良心讲，打从我们认识起，我什么时候把你当过贱民了？国家都到这份上了，还分什么贵重贱民？那不是蠢吗？把自己往垮台上逼吗？再说了，我从来没觉得我们有什么区别。我们同在荆州。就这么说吧，我到东京前才穿了我这一身头一套新衣裳。在旗之人，既不能从商，也不能种地，只能靠朝廷的俸禄。我父亲在我2岁多的时候就死掉了，所以我们家能拿的俸禄特别的微薄。母亲靠给迎宾缝衣服，再加上外公的接济，这我都知道。开之啊，我们在东京时是怎么约定的？建立一支真正的新型军队。可是事到临头，却把我的梦葬在黎明，
沉睡的黑夜才会苏醒，千年的迷雾深作长路，生死前途慷慨奔赴。挥手峥嵘，血洒从容，任翩翩嫣红，人生初见难相逢。挥手峥嵘，我心从容。这一曲苍茫，留下爱的光芒，照亮星空。挥手峥嵘，血洒从容，任翩翩嫣红，人生初见难相逢。挥手峥嵘，我心从容。这一曲苍茫，留下爱的光芒，照亮星空。挥手峥嵘，血洒从容，任翩翩嫣红，人生初见难相逢。挥手峥嵘，我心从容。这一曲苍茫，留下爱的光芒，照亮星空。挥手峥嵘，血洒从容，任翩翩嫣红，人生初见难相逢。挥手峥嵘，我心从容。这一曲苍茫，留下爱的光芒，照亮星空。